英的吉他手黄宏俊，这次就负责帮杨金弹吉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义，负责打击乐器。大家好，我叫杨金浪。好久跟台湾的听众没有见面了，因为这次蜂巢有这个心组织那个塞萨尔大安森林公园，保护地球的这样一个仪式吧，我觉得是非常的符合我的心声。而且我们都是现场创作新的这种灵性的音乐，希望那一天能够大家有一个共同的共振吧。8月14号，大安森林公园。朋友们呢，可以踊跃到现场，给观众非常平静，然后非常喜悦的感受。希望大家有一个愉快的夜晚。非常期待你的来临，8月14号。